Right， 我们来看一下 Proton E-MAS 5的内饰。那还没有坐进去之前，我自己就非常喜欢，因为它提供了白色的座椅，然后方向盘也是白色的。这个大家知道我最喜欢白色的 interior， 为什么？因为它看起来有一种直观上的 premium。Alright， 欢迎大家收看今天这一集 Proton E-MAS 5的媒体预览会 Media Preview。那一般上在车子发布之前，车厂都会邀请我们来率先知道一些，给我们预先预览一些 spec， 但有些我们要保密，有些我们可以透露。那首先这一个 E-MAS 5啊，它顾名思义就是一个比 E-MAS 7更加小，比 E-MAS 7更加便宜的入门级电动车。但有一个东西可能大家没有关注到的，就是虽然它是 E-MAS 5，但是它跟 E-MAS 7有一个地方有很大的不同，因为 E-MAS 7呢，它是一个前轮驱动前马达的电动车，可是 E-MAS 5不是 ，E-MAS 5它是后马达后轮驱动的，所以它应该会成为马来西亚汽车市场上面最便宜的后轮驱动车，不管是燃油车、汽油车，因为一般上后轮驱动的门槛都比较高。然后价格上，我们知道这个很多人最关心就是它会不会便宜过100千，它会不会卖6万，会不会卖7万这样子。那目前我们已经知道 E-MAS 7入门款呢是从105,800块起，我觉得它大概可能会在8、9万，我觉得啦 ，OK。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就是我们知道它的续航力是325 km WLTP。说105千起的 E-MAS 7 Prime 呢是 49.52 kWh LFP 345公里 WLTP， 那 E-MAS 5 Premium 呢是 40.16 kWh 325公里 WLTP。 如果有 E-MAS 5 Prime 的话呢，将会是 30.12 kWh LFP， 估计会在240到250 km WLTP，所以这一个版本卖6万到8万的可能性还是有在的。动力方面呢 ，E-MAS 5 Premium 有116个 PS 和150 Nm， 官方数据0到50 km/h 3.9秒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是0到50，不是0到100。其实你知道吗？如果你稍微有上网去查的话，这个 E-MAS 5它也就是吉利星愿，然后吉利星愿已经不算是一个很新的车，因为在中国，它已经好几个月都是中国最畅销的车款，或者说中国最畅销的电动车。所以吉利星愿 AKA Proton E-MAS 5呢，它尺寸上它是一个 B segment SUV， 可是它因为是电动车。它不需要安装引擎等等。当然 E-MAS 5啊，它作为一个入门级的电动车，第一它不能卖太贵，所以续航力只有325 km。但因为是 LFP， 所以你可以充到 100%， 它没有限制你说你每一天只可以充到80，长途才充到100，它没有这个问题。但我们都知道，基于马来西亚的气候，我们冷气经常都是要开到很冷，风扇开很大，然后我们上 highway 都是跑比较快，所以这个325可能你自己就在斟酌，自己要再打一点折扣这样子啦。那电池越小，充电越慢是电动车世界的常态，所以这款车子是 6.6 kW AC 和71 kW 的 DC， 1分钱1分货，所以它的慢充时间估计是6个小时才能够充到满。因为 E-MAS 7已经提供了一个很好的配套，所以我觉得 E-MAS 5还是让一些可能家里面也就有充电桩，或者平时的 daily travel distance 不是很长的人，可以有多一个选择，你不用买到这么大辆的车。对我来讲，它好像是一个Smart #1 的 Baby Smart #1 啦。因为我上一次来这个地方，就是你看我现在这 video 就是这个 Smart #1。那讲到 Smart #1 啊，它的轴距是2750个 mm，E-MAS 5短了100个 mm 是2650个 mm。Auto 2是2620个 mm， 然后 Premium 版的呢就标配了20560 R16。Proton E-MAS 5啊，它真的是一个，首先它肯定会便宜过100千 ，OK， 然后它是 Rear Wheel Drive， 而且它后面呢不是 Torsion Beam 扭力梁非独立悬挂，它是 Multi-Link 多连杆的后悬挂系统所以你看它整个 spec 是超划算的，我就假设它卖95,800块啦，我假设啦 ，OK， 我的假设，所以假设它卖95,800块，你可以拿到一个后轮驱动的电动车，而且里面的萤幕跟 E-MAS 7一样大。Alright， 我们来看一下 Proton E-MAS 5的 interior， 这是首次大公开。那首先它是一台入门级的电动车，它是一个售价亲民的电动车，所以我不会 expect 它会有很多很 premium 的设备，像是你一坐下来椅子的话，它是一个
manual seat 前后跟 reclining 都是手动的，所以没有电动座椅也就代表它没有 memory seat 记忆座椅功能。然后方向盘的话呢，它可以上下，但是它不可以 telescopic， 这个是呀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个价钱这样子的东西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很喜欢这个车子，是因为它用了白色的内装，不只是座椅白色、方向盘白色，连整个中控台都有白色。我目前不确定它会不会提供黑色或者说深色的选择，我个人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你就这个价钱有什么办法让它看起来更加 premium？ 就是用浅色、用白色的东西，包括 headlight 呢也是这个灰色这样子。整台车子的亮点就是因为它这个荧幕。那讲到荧幕呢？其实我们每天都在滑手机、上网、看影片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动作其实都在悄悄留下你的足迹？每一天上网，其实都像是在裸奔，你的资料、位置、浏览记录，全部都有可能被追踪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你需要 Surfshark VPN 帮你的隐私锁得紧紧的。简单来说 ，VPN 就是你和网络之间的隐形隧道，它帮你加密所有的连线，让骇客、网络供应商甚至是公共的 WiFi 都没有办法窥探你在做什么。它可以一键切换 IP address， 轻松跨区观看 Netflix、美剧、港剧都没有问题。速度快，不限装置数量，而且还有 Clean Web 的功能，可以自动阻挡恶意的网站，让你上网不止安全，还更干净、更顺畅。所以现在只要输入网址 surfshark.com/mycarplus 就能够享有4个月的试用期。Surfshark VPN 让你上网更自由、更安心。荧幕就几乎跟 Proton X50 是一模一样的，而且它内建是 Atlas OS， 不是 Flyme OS 啊，所以它也不会有 Flyme Audio。然后仪表板的话，跟 X50 那个 almost 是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所以你 imagine 是 X50 的中控台、荧幕、仪表板都一样。然后冷气出风口的话，就有点 plastic， 有点 cheap 啦。然后这边有很多比较硬的东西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尤其是这个 part 啊，看起来就会暴露了它的身价啦。Again， 它是一个便宜的电动车，它不是讲求 premium 的，它就是要卖你便宜。多少钱我不知道啦。然后里面有 Android Auto、Apple CarPlay， 有 Joox Music， 还有 Air Store， 就是 Atlas Store 啦，因为它是 Atlas OS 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就整个中控台的内饰，排档杆是在这边的，它不是很像 X50 这样子用那个拨杆，所以 mix and match 啦。我觉得这个拨杆就是看起来很 cheap 啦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去后面看一下这个车子小。我们知道它小，它到底有多小啊？然后还有它没有玻璃车顶，因为它是一个要控制成本的车子呀。我们去后面看。Let's go。 Proton eMAS 5的后排啊，这个地方因为电池平铺在底下，所以它会比较高一点点，正常。可以，所以我的身高是178个 cm， 头部空间的话，刚好就刚好摸到头顶这样子。如果中间的话不会有影响，因为它地板不会凸起来嘛，所以你坐在这边，哇，有点奇怪。OK， 就这样子。OK， 所以我觉得坐在后面来讲，你会觉得整个人坐到很高，坐姿很高。但好处就是因为它地板是 flat 了的，所以你可以整个人这样子坐在这边，看到吗？方便你放东西，所以空间感还是不可以讲很大，不过我觉得绝对在这个价钱、这个尺寸上是可以给到你不错的一个空间。然后行李箱空间的话，它有60/40分离轻巧功能，可以去后面拿东西。然后对Malaysia来讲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它有没有后排的冷气出风口？答案是有的，这边有2个，其实是1个来的啦，一个冷气出风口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个 Type A not even Type C but again， 这个是 manual seat 的，所以没有 Type C 还好啦。有，它还是有 Type C 的，不过是放在中控台的下面。ISOFIX 有2个 ISOFIX 正常啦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Alright， 我们来看一下 eMAS 7的 eMAS 7吧。Alright， 我们来看一下 eMAS 5的行李箱空间，不可以放入一个24寸多的 luggage？ 我先出来先，然后我们把这个 luggage 放下去，蛮大的啊。所以如果你打横放，它是这样子的一个空间；如果我们把它打直来放 ，OK， 但是它这样子会凸出来了。我们 try 看它不可以关到这个尾门。可以，刚刚好。你看，你可以这样移动，可以放1个，应该还可以放2个。我再 try 看多一个小的 luggage， 再放多一个 luggage。那我觉得2个这样子的 luggage 可以直立，一个是 cabin size 的 hand carry luggage， 跟一个24寸的 luggage 都可以关掉尾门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空间感是
不错的，因为它地板够深。Again， 我相信大家还是会问多少钱，可是我目前真的不知道它卖多少钱。可是市场上我们看到BYD ATO 2已经开价卖100千，100,000，所以它肯定会低过它。而且现在我们知道波顿在丹中马林已经有 CKD 的 plan 准备要组装 EMAS 7和 EMAS 5，所以它过后会以 CKD 的形式来到马来西亚的 market 跟我们见面。So 你知道吗？而且再加上我们知道。再过多几个月，因为我们会看到 Perodua 的电动车，所以我觉得波顿必须要在这个时间点一定要怎样赶都要把 EMAS 5赶出来，它要率先占有这个 market share， 不然等 Perodua 出来，当然我们不知道 Perodua 什么 package，Perodua 电池要租不要租，Perodua 会卖多少钱，这个我们不知道，但是目前我们可以知道的是 EMAS 5。或者说吉利星愿是一个已经在中国市场 proven 了的，在中国市场验证，在中国市场有销量，在中国市场有口碑，在中国市场有一些客户反馈可以去阅读到的，所以对我来讲它是一个比较可靠的东西，而且它是吉利集团跟 CATL 宁德时代深度合作的，因为他们已经有很多款车都在用这 CATL 的 battery， 所以不管是从电池技术到车型开发设计语言等等，吉利集团都很清楚知道这个车子要打给什么，它的定位在哪里，然后你知道吗？它的价格上，所以你看整个 market 几乎没有人够 BYD 打 ，OK， 各个 segment， 可是 Proton 说吉利银河来讲，他们可以去用这些车型去挑战到 BYD 的这个地位。当然到最后有一个东西我想要讲的就是这个 EMAS 5， 它的 top speed。是135 km/h， 就跟中国的吉利星愿一样。但基本上目前你看市面上这个价位的电动车，它的 top speed 都是在160 km/h， 所以160跟135虽然只是差那一点点的 km/h， 但是我觉得这个还是会影响很多人觉得说，哇，可能你也没有跑135以上，可是你听了就是会不爽。OK， 这么我花了maybe 8万 maybe 9万我才买一个只可以走135 km/h 的车，但因为电动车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把时速set得越高，你的续航里程就降低。我觉得325 WLTP 已经不能再低了啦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折中的方案。但是回到头你还是要记得，它是一台电动车，它能够提供给你的驾驶体验都不是燃油车可以比的。所以汽油车 BEV 跟ICE 它有很多的不同，你不可以直接将 Apple to Apple 拿来比的，它是不同的种类，它是不同的品种，它是不同的水果，你不可以直接这样拿来比啦。所以呀，你还有什么想要了解关于波顿 EMAS 5的，我们欢迎在留言区继续讨论，继续交流。所以希望影片就 follow Instagram 号来在 Facebook page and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。3、2、1 cut。